Guiyang 交警日前在巡查中拦下了一辆小客车，打开车门后，民警着实吓了一跳，车厢内密密麻麻站着几十人，民警立即要求车上的乘客全部下车。五个，谁进啊？六个，七个，八个，九个。经过清点，连同驾驶员在内，这辆合载六人的小客车装了50个人，超载700%多。车上的乘客都是来自贵阳王家桥的建筑工人，要去某建设工地。驾驶员是一名包工头，为了节省时间少跑路，便让这些工人都上了车。交警随后安排车辆将乘客分批转。